近期儿科门诊出现不少个案，患者都有气喘病史，并且一向控制良好，但近期气喘却反复发作。家长一开始都以为是天气变化原因，或孩子只是感染风寒，并未太在意。而支原体感染给感冒类似，甚至症状轻微不易察觉。家长常常只注意到孩子气喘好像因为感冒变得比以前严重，怎么吃药都未见好转，却未联想到与支原体感染有关，而延误使用抗生素的最佳时机，使气喘发作的问题不易改善。我是许医生，有健康问题请点个关注，向我私信咨询。